凡是参与制裁俄罗斯的国家，他们在俄罗斯的企业将被俄罗斯没收以后做国有化处理。俄罗斯力战群狼，毫无惧色。这个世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不讲理的怕不要命的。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暴民说。今天的话题我们说的是俄乌战争的警示，中国的海外资产面临巨大的风险，怎么办？俄罗斯发动的乌克兰战争呢，一直在给我们上课，特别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对俄罗斯发起了猛烈的经济围剿和金融制裁，毫无底线的冻结没收了俄罗斯政府和公民的海外公司资产，这让诸多的网友不禁担心呢，将来我们在面临那个关键的时间节点的时候，我们中国天量的海外资产的安全如何保证？我们呢用2期的节目专门来聊一聊这个话题。今天呢，先来总结一下西方国家是如何没收俄罗斯的海外资产，以及俄罗斯是如何应对的。俄乌冲突爆发以后啊，美西方国家对俄罗斯施加的制裁累计超过了9600多项，制裁的内容是五花八门，而且越来越离谱。很多制裁啊，其实是借机对俄罗斯进行赤裸裸的市场排挤和技术脱钩。其中最狠毒的是对俄罗斯的海外资产采取了强盗式的掠夺，从冻结俄罗斯央行海外资产，到海外黄金储备，再到俄罗斯富豪海外的资产等等，手段呢是越来越直接，额度也是越来越大。初步汇总统计，美国冻结了俄罗斯24亿美元的美国国债和3000亿美元的其他的外汇储备，并且对俄罗斯的特定的富豪阶层呢也进行了资产冻结。俄罗斯超过3000亿美元的财富被西方就这样夺走，这个结果还是俄罗斯在10年前就开始布局进行预想预防的结果。到目前为止呢，俄罗斯的海外资产由俄政府的外汇储备、国外投资以及俄罗斯公民的海外财产组成。俄罗斯是国际市场上的净债权国，海外资产价值超过负债。截止2021年9月底，俄罗斯的海外总资产为 1.62 万亿美元，负债呢是 1.18 万亿美元。原油和金属价格的上涨推动了俄罗斯海外净资产的积累。2021年经常账户盈余达到了1200亿美元，占俄罗斯 GDP 的 7% 以上。俄罗斯是如何逐步的实现净债权国地位的呢？2014年克里米亚事件以后啊，俄罗斯遭受制裁，加上原油的价格下跌，其宏观经济前景的恶化，海外资本呢是纷纷逃离。2014年以来，海外资本的流入情况一直是非常的低迷，因此呢，俄罗斯只好增加金融的自给自足，减少金融制裁等外部因素的制约。在此期间呢，俄罗斯减持了超过2000亿美元的外国的国债，特别是大量的减持美国的国债。2013年末，俄罗斯持有美国国债是1386亿美元，到2021年的末仅剩下39亿美元。到俄乌战争爆发，美国宣布冻结俄罗斯的海外资产的时候，俄罗斯所持的美国国债仅剩下24亿美元。毫不意外，美国以俄罗斯发动乌克兰战争为借口，宣布俄罗斯持有的24亿美元的美国国债无效，这等于是直接抢了俄罗斯中央银行24亿美元。钱虽然不多，但性质极其恶劣。俄罗斯是具有毁灭美国的军事能力的核大国啊，依然被美国劫掠。其他国家在美国眼里呢，更是不值一提了。之前阿富汗央行的70亿美元被美国没收，再之前呢，是伊拉克萨达姆家族的70亿美元被美国抢走，利比亚的540亿美元被美国、英国和日本等国家瓜分。俄罗斯是有头有脸的大国啊，普京总统纵横国际政坛几十年，又岂是别人好欺负的？面对西方世界的群殴，俄罗斯自然不会忍气吞声。普京采取了一系列的措施，列出不友好国家的清单，允许拖欠这些国家的债务，就是支付的话也必须使用卢布。那俄罗斯被制裁的越狠，卢布贬值的越严重，西方承受的损失就越大。此外呢，俄罗斯
终止执行专利保护法，使用那些不友好国家的发明专利呢，就不用再支付专利费。凡是参与制裁俄罗斯的国家，他们在俄罗斯的企业将被俄罗斯没收以后做国有化处理。俄罗斯力战群狼，毫无惧色。这个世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不讲理的怕不要命的。美国自鸣得意于收割了乌克兰战争的一波红利，又岂知自己的信用是大大的破产。面对美国的无耻行径，哪个国家心里不打鼓啊？毫无疑问，俄罗斯如果倒下，发展强健又与西方不是一条心的中国就会是第二个倒霉的对象。中国所拥有的庞大的外汇储备一定是西方国家的下一个动手的目标。中国怎么办呢？我们下期节目聊。